甘一嘴思念的茶，配一片故乡的话，用上亲的母语激出生活的甜。欢迎收听《故乡生活台语诗》。倒数的忧愁，秋天的时阵，倒数就有小小的忧愁。迄个风台一去就无消无息，迄个查甫人嘛是，毋捌亲像即款山崩地裂的感情。伊嘛无交代后生要转去食暗顿，着收嘛是无交代，就压腰去。一压腰就剩袂得啦。伊我嘛是无交代，爱等到中秋的月娘，家己先拨开内心的伤痕。秋天的时阵，倒数就有小小的忧愁。迄个溪水一去嘛无翻头，迄个历史嘛是。每一冬溪水拢爱经历山崩地裂的波动，每一冬庄头拢爱经历锥心刻骨的疼痛。伫无人行踏的山崖甲溪坎，伫伊埋骨头腐的荒沟草堆，伫伊蚀骨的漫长深坑，迄个风台草的伤痕，孤单影响秋天的黄昏。无过再讲一句话，用血海的笔顺，为土地默哀。咱今仔日的故乡生活台语诗第45集，欣赏的是台南的杜妙仪小姐所带来倒数的忧愁。接落来，咱邀请杜妙仪小姐来分享创作这首诗的心情，也有其中的含义。这个是咧写咱台湾常常拢爱面对的迄个风台，伊即个热人吼，这风台是堪咱做伙复习嘛，做伙生活的一部分啦。所以讲我用即个查甫人，即种含即个查某人的感情吼，查某人离开，即种离开咱像伊生命一种风台啦。啊，即个风台对咱老百姓的生活影响真大。我讲到即个，你内底讲到油啊，就是迄个季节，秋天的时阵，讲到稻啊、稻穗的压腰，这个是咱大概咱的农作物吼，大概拄着风台，可能咱这种做者损失嘛吼。伊随风台扫过风台尾，迄稻穗的压腰其实无多收成吼。这个是咱土地的一种伤痕。无交代，就压腰去。压腰吼，我是用一个人字旁吼，人字边吼，有一个框框，一个迄个宴会迄个内底。因为这个压腰吼，伊是其实是足侪作家尾也拢通用这字啦。所以咱可能即摆拢尽量用压腰，会加迄个后壁是拼音吼。风行草原，风若来，草啊就拍落去。但是要念的时候，咱是念压腰。每一冬，溪水拢爱经历山崩地裂的波动；每一冬，庄头拢爱经历锥心刻骨的疼痛。伫无人行踏的山崖甲溪坎，伫伊带骨头腐的荒沟草堆，伫伊蚀骨的漫长深坑，系风台草的伤痕，孤单影响秋天的黄昏。无搁再讲一句话，用血的笔唇为土地默哀。
这首诗内底有来写到红苔草，所以去咱赶快邀请多妙仪小姐来为咱介绍什么是红苔草。即内底讲到红苔草啦，吼，红苔草伊是有一种必顺，那像一种象征吼，替即个土地咧默哀。咱讲红苔草吼，其实伊的学名吼是叫做藏叶高尾草，藏叶的高尾草，粽叶的迄个高尾草啦，吼，还是讲棕榈的迄个棕叶高尾草，这嘛是原生是伫非洲。其实伊伫迄深蓝吼，伊是较细丛吼，拢伫迄个深蓝的底层，禾本科的，所以咱讲的是伫迄低海拔的浅山的所在。有人讲风台草，伊若一冬比偌济笋，可能你风台会来几届啦吼。但是这吼气象局去做研究，吼有足侪迄个生物的老师啊，含迄个小学生吼，拢会去做研究。风台草即个必顺吼，敢有影？伊若闭一顺，是毋是就来一届风台？若闭两顺就来两届。其实，但是咱台湾吼，一冬来风台吼，不止一届两届。所以讲，这吼只是讲，这是一种传说啦。但是实际上的迄个去甲伊实验吼，这是无准的。我用这个风台草吼，主要是迄个必顺。咱传说是讲必顺是讲风台是来几届，是毋是风台多也少嘛吼？但是我用这个必顺是讲因为必顺咱就替土地咧默哀，因为每一届风台啦，毋是农作物损失，可能是土水流啊吼、淹水啊吼，造成人还是种这个厝，还是这个有可能你种的迄个农作物会损失嘛。所以咱像咱土地，大概拢每一冬拢都爱默哀共款。所以我是感觉有当时我拢无去看这个风台草，我若去山内底看到风台草，我会想着讲，伊咱像一种象征性的植物啦。所以是毋是伊这个必顺吼，会当代表讲来几届，还是讲来济啊少的风台？但是伊若像是一种足有感情的植物，伊替咱土地咧默哀。所以这个风台草的代表的意思吼，一定要甲伊留了。每一冬溪水拢爱经历山崩地裂的波动，每一冬庄头拢爱经历锥心刻骨的疼痛。伫无人行打的山崖甲溪坎，伫伊带骨头虎的荒郊草堆，伫伊蚀骨的万中深溪，系风台草的上魂，孤单影响秋天的黄昏。无搁再讲一句话，用叶仔的笔顺为土地默哀。咱今仔日的故乡生活大意诗，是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，多妙仪写诗兼讲解花草实物，查门溪电台制作，江苏主持。非常感谢你的收听，咱后一次再搁继续空中再会。